有一名男子，他搭乘自强号的时候身体不舒服，不但是咳嗽，还一度昏迷。台铁当然不敢大意紧急的封锁了这个旅客他乘坐的车厢，来进行全面的消毒。事情是发生在昨天晚间6点多，台铁135次自强号行驶到云林斗六的时候，一名男性乘客是突然昏倒，但是男子清醒之后不愿意就医，最后是全身喷洒了酒精消毒，那改坐其他的车次离开。由于目击的旅客描述，男乘客他在昏迷前是有咳嗽的一个情况，防疫期间为了确保安全，台铁是紧急的封锁这个乘客乘坐的整个车厢，并且来进行消毒，以及疏散的旅客到其他车厢。另外，我们来看到北市的消防局在昨天晚间也接获通报，分属于泉州永吉分队的2名消防员，经过了 PCR 检测呈现阳性反应。那目前确诊的2个成员都没有不适的症状，已经被送往了防疫旅馆来隔离。那消防局就表示，2处分队驻地晚间已经完成了清消之后关闭，那勤务将暂时由邻近的分队来支援，后续也会配合卫生单位进行相关的疫调以及防疫措施。另外，再来看到台北的文山1分局又新增了1个人确诊。那交通组长他在昨天接到了确诊通知，从22号到昨天为止，已经累计了6个人确诊。为了避免疫情扩散，警局是再度大消毒。可以看到，穿着防护衣的消毒人员拿着消毒器，对着办公室桌椅、走廊把手、门板仔细的消毒。文山1分局勤务指挥中心1名巡佐20号被通知确诊，勤务中心主任、工友以及1名异地办公的警务员也染疫。26号晚上又有1名警员确诊，27号交通组长也被通知 PCR 阳性。到目前为止，文山1分局已经有6个人确诊。分局为避免疫情扩散，除了争取全分局约266个人快筛外，也再度进行大消毒。新冠疫情近期大爆发，稍早又传出有名年约50岁的男性确诊者在防疫旅馆中猝逝，警方已经通知家属处理相关事宜，而他的死因还要进一步厘清。我们台湾现在正在面临严峻的新冠肺炎疫情。那台北101为了要感谢防疫英雄，守护国人的健康，也鼓励全民齐心团结。那在昨天以及今天晚上的6点半到10点之间会打字点灯，希望全民保持信心，一起度过难关。那这一次打字的点灯字样总共有8项，包含了全民齐心防疫，一起守护台湾，感谢防疫英雄，台湾加油等等希望全民加油打气，尽快让新冠疫情在台湾落幕。